大四即将毕业那年，我和沈聪也即将结束4年的异地。沈聪曾经给我发了一条信息，学妹在图书馆要我微信，不想让学妹尴尬，我就加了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会和她说清楚，我有女朋友了。那时候的我信了她的话。后来我们在一家公司上班，分在了不同的部门。她说不想让同事知道我们的关系，直到我的同事过发第条朋友圈，沈先生，余生请多指教。配文照片是我的男朋友沈聪牵着她的手，手上明晃晃落大一颗鸽子蛋。也对，陈果果是我们公司陈总的女儿，可没人知道，这家分公司只是我老爸手下最小的一家而已。我和沈聪是高中同学，毕业大年，他向我表白，带着一束花和一封信，少年站在夕阳的余晖之下，染上了青春大热烈的红。燕梦，我喜欢你。后来高考成绩出来，我被我爸送去国外留学，他上了本地一所985，从此我们加入了异地恋长逃大军。燕梦，我参加了学校的足球比赛，得了金奖，我厉害吧？快夸夸哥。燕梦，我获得了奖学金，给你买了礼物送去你那边了。Waxy 是我上次提过的那款定制手办周边达，感谢沈哥哥。燕梦，我今天吃的学校新开的餐馆拉肚子了，没事吧？严不严重啊？吃药了没有？我在某团给你买了药。不同的市区，遥远的距离，我以为我们的爱跨越山海，超越距离，我们彼此分享异国山川和平凡日常。我曾经以为我们是灵魂之友。14年的夏天，我从国外回来，和沈从王的一整个暑假，我们爬了泰山，看了大海，牵了手，一接了吻。我记得那天我们订了环境很好的酒店，点了我们爱吃的美食和各种口味的啤酒，我们干杯，喊着青春万岁，永不分开。啤酒激发了我们的荷尔蒙和肾上腺激素，灯光下我们看向彼此，外面的霓虹灯透过窗帘闪烁着，夏季湿热的暖风吹的窗户，也吹乱了我们躁动的心。沈聪声音暗哑隐忍，可以吗？我说我还没准备好。我看到他眼底一瞬间的失望，又马上恢复正常。宝贝，我愿意等你准备好。那是沈聪第一次叫我宝贝。我们各自回到学校，我一下飞机就迫不及待地诉说我的思念。沈聪，这个暑假是我前20年过的最开心的暑假，高中的暑假是我过的第2开心的暑假，嘿嘿，很幸运遇见你。是的，高中的时候我们谁也没有捅破那层窗户纸，他成绩比我好，经常在线下比小学生代课，因为是高中生，所以收费便宜，家长也觉得实惠，我也就总是偷偷离开家里，给我老爸的借口就是我自己报了补习班，要去上课。没错，小学生的课，我在下面听着他一板一眼的小老师样子，我这嘴在下面偷笑，等他布完课，我就带了2杯奶茶请他喝，诺，沈老师辛苦了，然后他就会脸红，然后不理我10分钟，时间明明无事可做，却总是停不下脚步。很快，我们都一脚踏入了大4毕业季。沈聪说他找了一份工作，已经签了合同。他告诉我的时候，我很诧异。我问他，你成绩那么好，绩点几乎满分，你大3的时候不是和我说有更好的学校，给了你保研的机会吗？他告诉我，市场行情不好，他迫切的需要收入来源，所以想尽快找工作。反正以后工作了，还是有很多机会考研的。他家里是普通的小康家庭，有一个妹妹，他特别疼她，还说等以后我们结婚了，也要生一个女儿。我其实也能理解，毕竟他是单亲家庭，母亲身体也不好，时常生病，他放弃保研继续深造的机会，也无可厚非。后来，我为了同他结束异地，去了他所在的公司，但是不在一个部门，因为我是海归学历，加上在国外参加很多设计比赛，拿了很多大奖，我被安排到公司设计部，顶替了刚升职的设计部2把手。入职那天，我准备给沈聪一惊喜，他知道我现在回国了，但是并不知道我来了他在的公司。部门经理对我十分热情，向下面的同事介绍道，这是我们公司设计部新来的同事文念梦，大家欢迎。底下便传了一阵掌声和欢迎的声音，除了一个人，经理介绍我的时候，他只是在台下笑了笑，后来我才知道他叫陈果果。还没等欢迎的声音结束，经理又继续补充道，燕梦可是国外 A 大的高材生，那个国际公认的设计部大奖知道吧？燕梦可是拿了金奖，还在国外相待公司的设计部实习过半年，设计出了许多优秀的作品，所以公司才把他招过来当2把手的。哇塞，好厉害啊，好家伙，这么厉害，我们设计部何德何能啊？一个戴着黑框眼镜，比我年长许多的同事，十分幽默地说着，引得一片哄笑。公司氛围真好，我谦虚地回答道，谢谢大家对我的欢迎和肯定，那都是运气好，我还需要磨练的地方可多了，以后我们是同事了，大家叫我念梦或者小梦就可以哦，接下来的日子请大家多多照顾。第一天结束工作之后，我正打算发消息给沈聪，却意外看到沈聪正在我们设计部门口，我立马从工位上跑过去，笑嘻嘻地说，沈大忙人，看看我是谁。沈聪眼里浮现出巨大的惊愕和一瞬间的恐慌，然后马上转变成惊喜，一把将我捞入怀中，梦梦，你怎么来这上班了？当然是给你一个惊喜啊，我从国外回来之后就来公司面试了，我也没想到你会来这，毕竟以你的能力肯定能去更好的公司的，没关系，就当是锻炼自己了，毕竟我想和你结束异地恋呀。沈聪身上有很好闻的洗衣液味道，闻着让人很安心，你用的什么洗衣液牌子？特好闻，给我推荐一下呗。就是超市随便买的洗衣液。此时工位上没有几个人，我知道沈聪平时工作很忙，所以特地下班晚了1个小时等他。那天他带我吃了火锅，我看到对面正在打字的沈聪，问他是还有工作的事情没有做完吗？沈聪抬头请着笑，语气温柔，让人都无法注意他说了什么。
是啊，我们老板刚刚临时给我发了任务，说方案还要改，不过刚刚已经解决好没事了。他放下手机，抬手夹了我最爱吃的菜给我，还是这个味道。我以前在国外总是一个人吃，国外的朋友吃不了辣椒，现在我的梦梦回国了，以后有空我一定陪着你吃。我幸福的点点头。吃完火锅，沈聪送我回家，我站在小区门口依依不舍，从包里拿出一个盒子，大聪明，这是我从国外托朋友买的药，伯母不是糖尿病，一直不见好吗？这个是那边新研发出来的，你先去给伯母拿着用，等用完了我再托人从国外买。沈聪正能望着我递过来的盒子，然后凑过来吻了吻我，把头埋在我的肩上，梦梦，谢谢你，你真好。我脸马上就染上绯色，别闹，我痒。沈聪从我肩上离开，轻声说，梦梦，明天见，大聪明，明天见。国内的生活步入正轨，和沈聪的感情依旧很好，开开心心上班去。经理突然打断大家的工作，大家先暂停一下手里的工作，上头发布了一项紧急任务，甲方明天就要用，我把工作安排一下。王文宁经验最多，做这次任务的负责人张磊，你负责和甲方沟通，做好后勤安排和沟通工作。陈果果，你创意设计成绩不错，和文念梦一起负责这次的创意比稿，还有阮丹丹、何子、曲婷婷加入负责协助。是大家似乎对这样的安排没有任何异议。团队很快建了微信群，负责人王文在群里发布了各自的任务细则，附带一句，待会大家来隔壁会议室开个小会，本来和沈聪约好一块去吃夜市，看来的作罢了。会议室内，王文开口道，这次甲方那边10万火急，今天必须要熬夜了，大家加把劲，创意比稿是这次的重点，其他都还好说，目前组里擅长这个的主要有国国和念梦，你们俩协商好，争取今晚12点前定下来。这是陈果果第一次在我面前出声，文字，我比较擅长国内设计这块的工作，文小姐一直在国外生活，可能不太了解时下国内流行的元素。好家伙，语气里面火药烧十足。我秉承着友好对待同事的态度说道，国不姐说的不无道理，我一直在国外那边，目前回国才1个月，的确还有很多要学的。谁是你国国籍，不要乱攀亲戚。会议室内，此刻场面十分尴尬，有人帮我说话，陈果果，你平时白白臭脾气就算了，小梦都这样虚心请教了，给个台阶下就行了。也有人帮陈果果说话，张磊，你是不是喜欢文建梦呢？这么帮着才来的新人。宵夜才刚刚燃烧起来，就被王文医生暴怒打断，停，现在不看看什么情况，吵能解决什么问题？陈果果，既然你那么优秀，这次的创意比稿全部由你来负责，另外，燕梦娜就来我这边当助理。3会，这次甲方那边十分满意，这次该升职的升职，该加薪的加薪，我加薪了。陈果果升职又加薪，现在算得上是设计部的3把手。我有时候在想，自己是在哪里得罪了陈果果？难道是我的样貌长得像他的杀父仇人？难道是我一进公司就成了2把手？还是在我没注意的时候冒犯到他了？可我玲玲和他都不熟啊，臣妾真正的是冤枉啊。晚上我和沈聪打视频电话，把公司发生的事情告诉给他听，我以为沈聪会无条件站在我这边，没想到他却说，梦梦，这次的事情也有你的不对，毕竟你的确不熟悉国内的流行元素，你应该早点和负责人说，等以后你取得成绩了，再和同事更好的共识。语气是温柔但又寒冷的。我突然觉得对面令人不是我认识的沈聪，我没有心情再说下去，便挂着电话。第2天上班去，眼睛睁得老大了，工位旁边的盒子看到我状态不好，给了我一杯美式，诺，工作辛苦了，笑肿。我接过咖啡，十分感激。晚上一块去逛街，何子经常跟我聊天说话，我也经常和他一块吃午餐，所以关系十分热络。哎，小梦，你知道不？昨天晚上在群里发了一个八卦，你看没？就是那个陈果果，他的创意设计似乎涉嫌抄袭。我惊呆了，群里的消息我是静音的，所以并没有及时看。那次工作我没有直接接触底稿，我从群文件中调出那次的文件，陈果果的创意底稿和我曾经画的一部作品十分像，但是大3的时候我拿去社团参加比赛了，知道的人只有社团成员、评委和沈聪。可是国外的伙伴压根不认识陈果果，难道是沈聪吗？不，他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的，可能是意外巧合吧，还不懂我细想。盒子打断了我的思绪，小梦，你背的这个包是毕加最新款吗？我记得很贵，7、8万呢。好家伙，隐形富婆呀，求贴。这个嘛，是我爸给我买的，不过这个粉色有些死亡，我爸眼光嘛，只会选粉色。你爸真好啊，一道不合时宜的对话打断了我和盒子之间的对话。爸爸买的，亲爹还是干爹呀？还没等我发火驳斥，盒子怒火冲冲，去婷婷，你嘴巴放干净点，不要逢人就狗叫。去婷婷反驳道，怎么，我说的不对吗？你怕是不知道吧，文家梦之3当3，家庭条件也就良好，怎么可能有那么多钱买奢侈品，指不定是干店买的。一旁的陈果果拉了拉和婷婷的衣袖，婷婷，别说了。此时工位上坐满了人，所有的目光都投向我，带着审视、鄙夷不解、震惊、疑惑。之3当3，谁？我吗？我文念梦当小3，脑子好乱。何婷婷怎么会知道我所谓的家境？她为何处处维护陈果果？心里一旦埋下怀疑的种子，只要遇到从裂缝照过来的光，就会疯狂生长。我把这件事告诉沈聪，我要他去我们公司的设计部帮我解释。他说公司临时有事，怕他出差1个星期，还说梦梦，你要是和他们出不来，就换家公司吧。和上次一样，没有宽慰，没有站在我这边，只有所谓的理性的建议。我在那边哭着说，沈聪，你有没有心？我被欺负了你，却不帮我说话，你到底怎么了？
自从我回国后，你总是对我呼噜呼噜，你总是忙得找不到人。我说我想和你先同居试试，这次你却说自己还没有准备好。电话那头沉默良久，文念梦，你不要再无理取闹了好吗？我们都有自己的工作，我现在努力挣钱，不就是为了我们更好的生活吗？你还想怎么样？电话被毫不犹豫地挂断了，我在一旁怔半良久，可能是沈从太忙，压力比较大，我这样想着。在手机上找到王叔叔，我爸爸手下的王牌律师王叔，有事请你帮个忙。想梦了，听你爸说你回国了，有啥事情叫叔叔啊？微笑点 GPG， 我有个朋友被别人诽谤和污蔑，需要具体那些证据。我爱沈聪，但我更爱自己，莫须有的罪名，我为什么要接？他人2句话就能把我说成小三，那也别怪我不客气了。时间来到情人节那天，距离我刚来公司已经过去半年了。这半年和沈聪相处的时间并不频繁，他总说自己很忙，我也并没有想太多。这天沈聪发消息说请我吃饭，有事儿和我说，那刚好今天又签了一个大合同来公司半年，我的业绩是最好的，又加上今天升职一起庆祝。路上闺蜜欢欢的电话打过来，电话那头声音又惊又喜，梦梦啊，我哥今天和我说沈聪来他那订名没鸽子蛋，不便宜呢，他今天肯定要给你求婚，等你个好消息啊。环环的哥哥家里是开珠宝店的，旗下的铺面数不胜数，他们都知道沈聪是我男朋友，毕竟我的朋友圈都是关于他的，我心里特紧张，走路都走不稳。看到站在马路对面拿着花的沈聪，我拿着手机的手紧了紧，手上拿着弗洛伊德玫瑰花的他望向我，眉眼一如当初，但多了更多的成熟魅力。轮念梦，我们分手吧。我呆呆的看着他，以为是自己听错了，你是一个很优秀的女孩，是我配不上你。对面还在不停的给我发好人卡。此刻我已经不想再询问太多了，大家都是成年人，都为自己做出的决定深思熟虑过。我以为我会哭闹，只是很冷静的说道，滚吧。回到家里，欢欢又打过来电话，怎么样，你答应了没？我和沈聪分手了，他提到，我就知道。等等，什么？他对你提分手？不是，我哥看到沈聪发的朋友圈牵着手呢，没露脸，我以为是你。我操，他出轨了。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如果提分手的时候我是冷静的，那么此刻满腔的愤怒吞噬了我。我发消息质问沈聪，他已经把我拉黑了。我打开欢欢给我发过来的截图，我认得只带着鸽子蛋的手，因为手上的纹身我曾见过啊，原来如此啊。我问同事要来成果果的微信，对方秒同意。我打开他的朋友圈，2018年1月1日在图书馆要了一个帅气小哥哥的微信，嘿嘿，他同意了。配图是沈聪的侧面照，他正在认真看书。死去的回忆突然开始攻击我，我记得是有那么一次，82，沈聪对我说有位学妹要了他的微信，他因为不好意思拒绝就加了，事后会对他说自己有女朋友了。2018年2月14日，沈大帅哥给我送了弗洛伊德玫瑰，害羞点缺 PG， 配图是一大束弗洛伊德，我不喜欢弗洛伊德。2018年5月20日，去 A 市玩了，和大聪明开了一间房，害羞点借 PG， 配图是 A 市的著名景点，沈聪揉着他的腰。2019年1月1日，和大聪明开烟花了，幸福点借 PG。2019年6月1日，和大聪明进了同一家公司同居了。2019年12月10日去逛超市，买了好多生活用品。2020年5月20日，沈先生余生请多指教，配图是沈聪牵着他的手，十指交握，鸽子蛋十分惹眼，也刺痛了我的心。原来一切有迹可循，是我自己太傻了。18年那段暑假时光，沈从一瞬间的失望和恐慌，那一声宝贝也并非叫我，看到我来公司的恐慌，放弃保研机会，去陈果果爸爸在的公司，洗衣液的味道，吃饭的时候永远回管的信息，陈果果的针对和去停停的诬陷，甚至拿着我的设计稿给他，还说什么都是为了我。我真傻，现在才看清，泪水模糊了我的眼睛，朋友圈记录的东西已经看不清了。叮咚，陈给我发来信息，文念梦，我早就知道你，我未婚夫的国外女友，说女友都不算，毕竟你们连那方面的事情都没做，他是只是普通朋友吧。每次沈聪来见你，我都会生气，但他会很有耐心的哄我，给我做饭。你可能不知道吧，沈聪在情事上可温柔了，谁叫我爸爸是董事长呢？我能在工作上帮他，我陪伴他2年，去了很多地方，他说自己只爱我一个人，这不，刚刚求婚了，现在在我身边躺着呢。我没回，心里嗤笑一声，原来是陈董的女儿啊，既然你们那么相爱，那就锁死吧。我整理好各种证据，梳理好时间线，聊天记录截图和转账记录，把它们分享到工作微信群和网络个人账号。很快有人来找我了，陈道，想梦了，我不知道我女儿和你之间的这些事，看在同事一场，不要做的那么难看。如果我不同意呢，那你只好离开公司了。你这样做不仅毁了我女儿的名声，还对公司影响不好。我再说一遍，我不会撤回。听说你家境一般，买的包都是干爹买的，你怎么有脸抹黑我的果果？挂了电话，无需再交流。第2天我就去公司办理离职，氛围很微妙。橙子看我来了之后，一脸担忧，小梦，你没事吧？昨天的事情我们都知道了，但是陈果果是陈董的女儿，她好不好报复你啊？我没事，我过来办理离职手续。什么？你要走了？公司里面此刻风言风语，我去。昨天的大瓜好劲爆，没想到陈果果居然是小三。对啊，小猫好可怜，被渣男骗了那么久。你没看那个聊天记录，陈果说的那些话真的好不要脸。你没看他平时在设计部一副大小节目一样，没有公主命，却有公主病。那个文件梦什么来头？好刚，我好喜欢。有人说他是被干净包养的，平时背的包用的东西都是顶蛇。你说有没有可能，人家真的是千金大小姐来体验生活？你看人家那么优秀，一点不像那种人。
离职后没几天，起诉曲婷婷翡翡和陈姑姑抄袭事件拉开序幕，因为曲婷婷自己说那次设计稿是沈聪给她的，真蠢，那是我的东西。很快，一旦激起千层浪，抄袭事件闹得很大，那次的甲方公司也起诉了。这次是陈国国私下找我，卡里面有100万，够了吧？该撤诉的撤诉，有些事你别多管，你还是真不要脸。我拿起咖啡就是一顿拖，啊，烫死我了。刚好沈从过来了，你干什么？文念梦看到他那张为了维护陈国国而暴怒的脸，真恶心。我又拿起陈国国的咖啡，脱离身沈聪，事情已经过去1周了。爸爸不知道从哪知道这件事，打电话过来，对面十分心疼又生气，这陈红是不想干了，他和他女儿居然敢欺负我的小宝贝，等着爸爸定出气啊。对了，前几天 C 家出了好看的包，我叫助理丁宝过来了，爸，你不会又买的粉色吧？粉色多好看啊，年轻又活力。陈董接到上面通知，说集团董事长要来公司考察，你窗户擦干净，你这里拖一下，还有你工位整理好，今天可是集团老总过来，大家好好表现，要是被赏识了，说不定就调到更好的地方去。公司里气氛十分紧张，陈国国拉上沈聪，我爸说集团的文总要过来，你待会带到我爸旁边。沈聪深情望着他，笑道，好，国国，有你在我身边真好。中午1点，一闲人风风火火来到公司，陈红带着自己的女儿以及沈聪陪同下机到我爸，待他看到我，眼里有说不出来的意味。陈红语气讨好，文总啊，你好。我爸只是淡淡的应了一声，来到会议室，各部门管理层齐聚一室，我爸坐在主位，语气严肃，这是公司创立以来我第2次来这里，我叫助理查了公司最近的营收情况。陈红，你是怎么带手下的？营收是我所有公司最少的一个，除此以外，你和你女儿甚至欺负我女儿，你想干什么？下面管理层的其他人唏嘘不已。陈红听到此话，瞳孔放大，语气激动道，文总啊，我都没见过你女儿，我怎么敢？梦梦过来，原本站在会议室边上的我，走到我爸身旁，这是我女儿，看清楚了没？陈红这时的脸色一阵青一阵白。我爸继续说道，从今天开始，由副总裁黄河替代陈红的位置。另外，陈国国抄袭我女儿的设计，去婷婷诬陷我女儿以及沈聪，对我女儿生活造成十分影响，3人终身不能入职。我的集团下面所属的公司。陈红灰头土脸的从会议室出来，陈国国和沈聪迎过来，爸，怎么样？陈红只是叹着气，从后面出来的黄河语气不屑，还能怎么住？你们撒欺负人家文总的宝贝女儿，现在啊，终生不能入职文总集团的所有公司。如果是小公司，这样说倒是没必要。可是我爸从20岁白手起家，一手创建奥梦集团商业，所属公司遍布全球，设计行业更是龙头老大，遥遥领先。黄河继续道，怕你们听不明白，奥梦集团公开不要你俩的意思就是，只要和文总有交易的公司都不会要你们仨。听到黄河的话，周围的人都用同情的眼神看向他们，一道尖锐的声音响起，陈果果，你不是说你和沈聪两情相悦，从校园到婚纱吗？你 TM 在我这里说文电梦是小三，你把我害死了，我现在工作没了，好的公司我已经没机会了，你和沈聪真是一对狗男女。是曲婷婷，只见她怒目圆睁，脸色苍白，手里抱着自己的离职物品，刚刚被上面通知解雇的曲婷婷，怎么也没想到自己因为针对文念梦而万劫不复，起诉诽谤就已经让她赔了许多钱，现在连工作也彻底没了。陈果果和沈聪也是目笼在那里，谁也不知道公司新来的文念梦是文总唯一的宝贝女儿，看热闹的人越来越多。最近我们公司好多卦，没想到陈果果居然惹到文总的女儿，可不是，你没听曲婷婷说人家才是小三，她自己才是正主，简直倒反天罡。他那个沈聪也不是好东西啊，看着彬彬有礼，长得也蛮帅，没想到心里面这么黑，老鼠屎堆一窝了。不是，他们眼睛是瞎的吗？你看文念梦平10倍的包，限量款啊，那双鞋别看那么普通，抵得上你10条金链子。对呀，看她气质就知道是大小姐出生，人家国外读书可不是一般人读得起的。沈从教主准备离开公司的我，语气温柔，梦梦，你怎么不早点说文总是你爸爸？因为曾经单纯的我，为了维护你那破碎不堪的自尊心，对不起，滚吧。身后的视线一直停留在我的身上，直到我消失在他的视线中，无论沈从为了跨越阶层也好，金钱也罢，我也不在乎了，未来还有那么久，该开启新生活了。后来我去了爸爸的总公司磨练，遇见了很多优秀温柔的人，大家都不知道我的身份，可是对我真的很好，很照顾我。后来听说沈从和陈伯伯退婚了，是沈从提的，据说是陈伯伯嫁给了一个老总，七老八十的那种。陈红被顶替之后遭到排挤，被赶出公司，至于沈聪无所谓了，自从离开这些人以后，我的生活变得越来越好。那天年底公司开庆功宴，因为我优异的表现被提拔到了副经理，文小副经理，出去喝一杯。哎呀呀，我的小梦梦升职了，请客请客，我也要去，不准丢下我。我对着他们微笑说道，好。冬日的夕阳格外温和，我们一闲人推推让让走出公司大门，我看见熟悉的身影站在那里，背对着夕阳，一时间仿佛又回到了一开始的那天。可惜了，回不去了，我的就是光。梦梦，我有话和你说，没什么话说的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一旁的17小师妹打哈哈，文姐，追求者，不认识，可能是认错人了。哎，那个胡子拉碴的大哥，你认错人了。对方没回，小师妹问我，文姐，你有男朋友没？没有哦，太好了，我有一个哥哥，比文姐大1岁，做我嫂子8载啊。我用食指轻推了一下小师妹的额头，以后再说，真逗假逗，我哥有机会了，哈哈哈哈，我没再回应。
和沈聪的4年用心爱过，不后悔，只是真心瞬息万变，要多爱自己呀，全都完结。